降临，让天堂敞开，向我浇灌你圣灵，释放你同在。耶稣，你是我苏醒。众城门敞开，来迎接你，愿你国降下，成全你旨意，让你火降临，让你火降临，让天堂敞开，向我浇灌你圣灵，释放你同在。就是现在，现在用信心来唱。黑暗闪动，闪震动，被掳的都得自由，死而复活都兴起，就是现在，现在让天堂敞开。这时候让我们一起来用一首不同旋律的诗歌一起来敬拜，来赞美我们的神。这个时候好不好让我们一起站立起来。今天我让我们一起来宣告，我们的神是我们的神，对不对？我们就是神的百姓，我们神所爱的百姓，我们就是神的军队。让我们今天来宣告，耶稣基督他就是我们的将军。今天耶稣基督他要带领我们，今天耶稣基督他带领我们通过所有的困难。今天在新的一年里面，耶稣基督他带领我们突破所有我们所要面对的问题。 Amen 啊，弟兄姐妹，让我们现在这首诗歌，我们就是神的军队。 Amen， 用我们的手来。 We are army of God。在你百姓心起，从为主军队得到这里，再也无人能阻挡我们，为着你荣耀你的城市，何等伟大，你的能力带领我们的神。 Come on， We are the army of GodRun down, let's go, let's go, let's go. We are the army of God. Run down, let's go, let's go. Say your home. Yeah. 就是现在，你百姓兴起，为主军队得到这里。再也无人能阻挡我们，为着你荣耀。
I'm your God。燃烧燃烧在这小的地，We are the army of God。燃烧燃烧在这小的地，我们再来唱。Yeah oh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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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 I'm army of God。我们再来宣告，我们就是神的军队，耶稣基督他就是我们的将军。带领我们，带领我们面对所有一切的困难， Amen。 赢得这个城市，赢得我们自己，赢得所有一切， Amen。 我们再来讲，谁能阻挡我们？我们来改变历史，为主来赢得城市，彰显你的荣耀，宣告谁能阻挡我们？你们，我们在改变历史，谁能来赢得城市，彰显主的荣耀，何等伟大你的能力，带领我们的神。 Come on， 让我们唱。 We are the army of God。 燃烧燃烧烈着烧着地。 We are the army of God。 燃烧燃烧烈着烧着地。宣告 We are army。 We are the army of God。燃烧燃烧烈着烧着你 We are the army of God。 燃烧燃烧烈着烧着你 We are the army of God。 We are the army of God。 燃烧燃烧烈着烧着你 We are the army of God。 燃烧燃烧烈着烧着你I say yeah Woo! I'm army of God。 Hallelujah, we are army of God, amen。 Oh, 耶稣就是我们的将军， amen。 Amen, Hallelujah。 耶稣就是我们的将军，他带领我们在新的一年面，如同闪亮的星星一样，让我们在这个世界上面发光，让我们在世界上面不面对不过一句所有一切的黑暗，让我们能面对黑暗，我们能够面对困难，我们就是那个闪耀的星， Amen。看见这破碎的世界，看见人心充满伤痛，祝愿你怜悯与恩典充满在每个角落，我们愿与主合为一，愿你荣耀降临。 We will shine， We will shine 如天上星星，发出你荣光，因你爱照亮森林，火焰燃烧的，燃烧如太阳。我们要伸张，你国度降临天地上。叫我们上手，让我们一起来拍手。叫我们活出他的公义。让我们活出你公义，让我们活在你爱里，就引导我们的生命，愿能一生敬拜你，宣扬你的能与尊贵，愿你荣耀降临。 Come on, we will shine。 We will shine 如天上星星，发出你荣光，
圣灵火焰燃烧着，燃烧如太阳，我们要成长，全你国度将临。再次的宣告，披荣神，如天上的群星，这么的闪亮，是因为主的荣光。燃烧如太阳，我们高声唱，你国度降临，全地上。就是因为耶稣基督，让我们能够成为他所爱的百姓，让我们能够成为他的军队，而他就是我们的将军，而这个将军他是站在我们前面的那一位将军，他不是像我们在古代所看到的一些故事是站在后面的将军，耶稣基督他是站在前面的将军，他为我们开道路，他在无时无刻，在我们遇到任何困难的时候，我们沮丧的时候，我们伤心的时候，我们在家里面躲在一旁哭泣的时候，他就在我们前面为我们开路，他在带领着我们，无论我们面对任何的困难，他就是我们的开路者，他就是我们的开路者。You are here, moving in our midst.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here, working in this place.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You are here,
moving in on this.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here, working in this place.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Promise keep light the darkness, my God, that is who you are. You are way make miracle work. Promise keep light the darkness, my God, that is who you are. You are here, touching every heart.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here, healing every heart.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here, touching every heart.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here, healing every heart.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waymaker, miracle worker, promise keeper, lying in the darkness. My God, that is who you are. Our God, you are way maker, miracle worker, promise keeper, light in the darkness. My God, that is who you are. It's our God. You are way maker, miracle worker, promise keeper, light in the darkness. Waymaker, miracle worker, promise keeper.
主啊，You are。让我们大声地唱 You are 让我们再唱 You are the way maker Jesus让我们再唱 You are the way maker Jesus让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宣告这位爱我们的神，向我们这位爱我们的神祷告。他是行神迹的神，这个时候神迹要降临在我们当中，这时候神迹要降临在我们每个人当中。只要我们开口来祷告，向这位爱我们的神祷告，将我们所有想要说的，在这个时候告诉我们的神。祷告，将祷告献给我们的神，他就是我们新生命的神。哦耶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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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的名字高过一切，耶稣的名字高过一切。哦耶稣，耶稣的名字高过一切的困难。哦耶稣，耶稣的名字高过一切的疾病。耶稣的名字高过我们一切所面对的问题，耶稣的名字高过这世上所有的一切。只要我们呼求他的名字，只要我们呼叫他的名字，只要我们宣告他的名字，耶稣 He's our God。 哦耶稣，哦耶稣，我们的神，安静在神的面前，让神运行在我们每个人的当中。神要亲自触摸你的心，神要亲自医治你的心，医治我们每个人，触碰在这里每一个人心里的感受。让这位爱我们的神触摸着我们，触摸着我们每一个人。亲爱的主耶稣，谢谢你，谢谢你在这个时候让我们在这个敬拜的同时，我们经历主你的同在，我们主啊经历你的带领，让我们在敬拜的时候明白主啊你就是我们的开路者。无论我们在什么的境况，只要我们呼求耶稣基督的名，
他的名字就高过一切，他的名字就掩盖一切，掩盖一切我们不想看见的事情，掩盖一切我们所伤痛的事情，因为耶稣基督的名字高过一切。主，谢谢你，谢谢你这个时候与我们同在，带领我们一下时间，让我们更多更多的聆听主啊你的话语，明白主啊你的心意，明白主啊你的爱意。这个时候将我们自己和众弟兄姐妹交托，与我们同在耶稣，谢谢你，祷告奉告耶稣基督的名，大家说 Amen， 哈利路亚。弟兄姐妹们大家早上好，这个时候又是我们要来领受这个圣餐的时候啊，那如果你还没拿到这个圣餐饼的，你可以在你的座位上举起你的手，我们的工作人员会把这个圣餐饼派到派给你哈。好，我们知道我们即将要来庆祝我们华人的农历新年啊，那么呢今天我在这边就跟你们讲到一些关于这个华人农历新年的一些的事情。无论是基督徒或者是非基督徒，只要我们华人，我们在这个农历新年要来的时候，我们都很喜欢把这个红彩挂在我们的这个门框那一边，这就是我们华人的一个美好的传统。那么对于我们基督徒来说呢，更是意义重大，对不对？因为我们还记得在圣经里面第一次讲到，就是把关于这个红彩的呢，就是在当时候在以色列人在埃及还没离开这一个埃及的时候，那个时候神就吩咐以色列百姓叫我们在家里面守逾越节，那我灭命的天使就会来经过，家家户户会把他们所有的那个头身那些长子都把他们杀掉，击杀掉。那上帝为了保护以色列人，所以就跟他们说，哎，你们宰了这一个的羔羊，把他的血涂在这个门框上。所以今天我们知道上帝拯救的以色列人是因为这个羔羊的宝血，而我们现在手中握着的这一个的饼和杯，这个的血就是我们耶稣羔羊的宝血，是带有医治能力医治能力舍罪全病的这一个的能力，好不好？这时候让我们预备好我们的心，我们一起站起来来领受这一个的圣餐饼和杯。我手中握着这一个饼呢，是象征着耶稣的身体。我们知道耶稣他为我们每一个人掰开，因为让我们的身体所有的疾病都能够得到医治。带着信心，当你来领受今天早上这一个的饼的时候，你要跟耶稣说，耶稣我感谢你，因为你的身体我要得到完全的健康，好不好？我们说来领受耶稣的身体。我手中握着这个杯呢，是耶稣的宝血。我们知道我们过去现在将来一切的罪，耶稣都为我们担当了。你可以说阿们吗？阿们。那我们一起来领受这一个的福杯。天父上帝，我们谢谢你，我们赞美你，因为你的身体为我们掰开，让我们的疾病能够得到医治，让一切的疾病都远离我们。我们谢谢你，因为你的宝血洗净我们过去现在将来一切的软弱。主啊，我们谢谢你，在这一个华人农历新年即将来临的时候，主啊，保守我们的家庭，保守我们每一个人，让我们出让我们入都有耶稣你的平安与我们同在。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我们一起说 Amen， 哈利路亚。好，感谢主。我们都知道啊，这个在这个新年期间呢啊，我们大家都很开心。既然啊刚才啊大家都这样开心了啊，牧师也很开心，今天牧师就要给大家一份礼物，好不好？啊，给你们每一个人一个红包，其实每一个人都有了。你跟隔壁左右说，啊，每一个人都有的啦。OK， 那么这份红包是什么东西呢？啊，牧师今天要给的呢，所以这个不是一个发财梦啊，牧师也不是财神爷啊，就是
就是说这个是个事实来的。所谓有一句话说什么呢，他说一寸光阴就等于一寸金，那么寸金难买寸光阴。所以如果是以一年之计的开始用秒来计算的话呢，我们每一个人，上帝很公平的，我们每一个人都得着一样的这个 bonus 或者是一样的红包以及花红。这个也是今天神要借着神的仆人呢来告诉你们的一项的真理。我们当中每一个人今天都会收到一份的这个红包或者是 bonus 花红的这个旨意的，就是你们每一个人一共有多少钱你们知道吗？就是3153万6000块。但是不是以，但是如果我们说你说牧师啊，这个是时间嘛，怎么可以算金钱呢？但是我告诉你，刚才我们读的这段的俗语说一寸光阴等于什么？一寸金。所以意思说呢，我们每一个人，上帝很公平的在这个新年的期间呢，我们每一个人都很公平的，都会得到这个3153万6000块的这个的所谓的红利。那么这笔是神所赐给我们每一个人的所谓的一个财富，但问题在于我们应该从今年开始，特别在这个农历新年的期间，我们要怎么样去善用神给我们这个每一个人的这个红包呢，这个花红呢？我不晓得你是怎么用，会每一天去乱花它吗？还是你会精打细算的去使用上帝给你的这一份的红包？或者是你想可能你要去计划你的未来？我不晓得我们当中，我们对时间的一个观念是否有一个的计划。那么今天牧师特别要在这方面来对你们来分享。也许你很会抓你会抓金钱啊，会抓机会啦，会抓女人啊，会抓帅哥啦，一生能知道人的一生中都去抓，都很会去抓。但是你知道吗，我们什么都抓，只有一件事情我们抓不到，就是时间，对不对？你几会抓都好，就是时间我们永远是抓不到的。所以可能我们说对未来我们是无能为力，那么对过去呢，我们也不晓得如何去去承担，因为事情都过去了。但是我们唯有在现在这段时间，我们可以做的就是呢，好好珍惜，好好去计划神给我们每一个人的这样的一个 bonus， 这样的一个红包，好不好？神啊，上帝很公平的没有一个人会说周末我的会比较少，周末你们会比较多。关于这方面呢确实是上帝确实是非常公平的。所以今天我们特别要来看，从摩西这段在诗篇里面所记载呢，我们要看看我们如何善用上帝给我们每一个人的这样的一个祝福，好不好？好，我们一起来看这个诗篇的第90篇。这个是谁写的一段经文呢？这就是摩西所写的一段的经文，诗篇90篇12到17节。求你教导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好使我们得着智慧的心。耶和华要到几时呢？求你回心转意，求你怜恤你的仆人，求你使我们早晨饱尝你的慈爱，好使我们一生一世欢呼喜乐。在我们受苦和遭难的年日有多久？求你使我们喜日的日子也有多久？愿你的作为向你的仆人彰显，愿你的威严向你的子孙显明。愿主我们的神的恩慈临到我们身上，愿你为我们的缘故坚立我们手所做的功，我们手所做的功愿你建立。所以这是诗篇，这是摩西的一个诗篇。这首诗篇写得非常非常的贴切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他说他第一句就说到什么呢？他说求你教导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我不晓得我们会不会去数算我们自己的日子或者是我们的日子是被人所数算的新年期间我们都会遇到很多的这些所谓的我们的亲戚朋友尤其是那些我们30岁的你看很奇怪的我觉得我在网上看了一篇的非常我觉得有意义了。他说
当一个年轻人30岁他就离开这个世界，你会怎么去形容啊对方呢？我们会说，哇，他太年轻了，对不对？英年早逝。但是如果你30岁还在的时候呢，他们说你不年轻了，对不对？所以有些时候很矛盾的，到底是我还年轻了，还是我已经不年轻了呢？所以弟兄姊妹，就是今天这段经文就告诉我们，教导我们求神啊，不是你自己，不是别人，是求神啊。这个是这个摩西呢，他来到神的面前，他的一个祷告，他说：“求你教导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好使我们得着智慧的心。”好，今天我要分享第一点呢，就是生命呢要因为耶稣而有智慧。我们求神哦，给我们智慧去安排、去计划我们的时间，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摩西就在这里开宗明义的，他说什么呢？他说：“求你教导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好叫我们得着智慧的心。”他说：“当我们有智慧的时候，我们就能够去好好的策划、计划神给我们每一个人的这样的一个时间。”哦，所以这么怎么样去策划和明白呢？那我觉得整个的摩西所要表达的，当你看整段的12节到17节呢，他都是因为上帝的关系呢，我们都知道我们智慧是从哪里来呢？从神那里来。因为圣经书告诉我们，他说敬畏，当我们敬畏神的时候，当我们敬拜他的时候呢，我们就得着智慧的一个开始。所以弟兄姐妹，摩西求神在这里说，求神教导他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目的是要做什么呢？目的就是要成为一个智慧的人。阿们。所以你会看到有一些人枉费他们的时间，你觉得这个人很浪费他的时间，所以觉得他还没有智慧，对不对？所以我很感谢主，今天你们能够来到这里，因为你们要寻找智慧。当你有智慧的时候，那么你就会在你规划你的人生的这个过程当中呢，神就会给你一个智慧去计划，这是个非常重要的。所以要如何数算呢？因为人的时间是有限的，我们都知道时间是不等人的，对不对？一转眼，你看我一转眼我就庆祝生日了，几年了，我今年几岁了我都不敢说出来，因为我出生早我回想到我49岁了，明年就5章了，对不对？所以我们 FGA 是没有年长者，只有出生早的也不一样 哦，你跟人家讲你老跟 你出生早是不一样哦。你们 一到我们的杨妹，哎呀妹，这么你白头发，我这样老，杨妹会回答你，我不是老，我是出生早而已。 Amen。 一看就是怎么样呢？年轻样。这就是我们神给我们 FGA 的每一个会友，你在这个教会里面，你必得到这个祝福，这个基因的。阿们。没有说阿们的，你就会越来越老了。哈利路亚！啊，你看这个是50岁了还穿这样，你看，这是上帝给我们的一个祝福来的。阿们。所以这个是摩西给我们这样的一个概念，就是求神给我们一个智慧的心。我要说的，每一个人拥有的时间都是一样的。刚才我说了，每一个人神给每一个人的红包都是一模一样，对不对？啊？3153万的这个6000的这一个的啊，我们用秒数来计算。所以今天你的时间跟我的时间是一样的，但是问题是你现在花最多的时间在什么事情上呢？上网追剧吗？啊，现在韩剧已经没有什么出名了，现在中国剧比较出名。啊，所以在花很多时间在打 game 吗？所以弟兄姊妹，真的我们求神指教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好叫我们得着一个智慧的心。我常常做这个比喻的，大家都我觉得很熟悉，我曾做过的，就是这个罐子呢，就是你跟我，我们的时间是一模一样的。 OK， 我们的时间是一模一样。那么当我把石头放上去的时候呢，请问还可以放东西吗？还可以吗？如果我装满了这个石头，这个时间点，我装满了这些大石头，其实还可以放东西吗？还是可以的，我把沙倒进去，或者小石子倒进去，对不对？那么我倒完这个沙和小石子之后呢，其实还可以放东西吗？还可以放什么？
啊，放水，大家都知道，因为我做过这个实验啊，放水倒水进去。但是我今天我要表达的就是，不是说啊倒水倒什么哦，这个时间我们可以腾出来。今天里面更重要的含义，我要表达的是什么呢？如果一开始我们先把这个沙子或者是水把它倒满，请问这个石头装得下吗？装得下吗？装不下。什么原理呢？什么道理呢？其实我要告诉你，生命当中有太多太多，我们把它倒反了，你明白吗？重要的事情反而我们没有去做，不重要的事情呢，我们把它填满。我不晓得这是你的人生吗？弟兄姊妹，我感谢主，我知道神给我智慧，我知道什么才是重要的，我知道什么才是我的 priority， 我的首要的。所以很多时候，因为我们整天上网，整天打 game， 变成很多重要的事情我们忽略掉的。那么我们怎样打拼出，怎样去创造一个美满精彩的人生呢？我们创造不到。我们沉迷在一些的关系，一些的啊，甚至是一个混乱的关系当中。那么我们怎么样去能够活出一个美好的人生呢？所以弟兄姊妹，我今天要告诉你的不是这个时间点啊，我们还可以腾出很多时间。我刚才说了，你会常常听到人说，哎，我没有时间，我没有时间。你真的问他为什么你没有时间，很多时候是因为太多琐碎的事情呢，把他给搞昏了。所以我真的期望说，今天求神赐给我们一个智慧的心，好不好？今天从这个比喻里面给我们自己一个反思，如果我们生命当中太多不重要的事情填满了我的时间表，那重要的事情我做不成，那请问我的人生有效率吗？所以弟兄姐妹，真的 我让你明白，在有限的时间里面，我们必须求神给我们智慧， OK， 去明白什么是重要的事情。所以不要常常被生活琐碎的事情呢来拖累我们，而没有时间去做真正那些重要的事情。如果没有为时间做计划，弟兄姊妹，我要说的，我们每天就忙于那些什么呢？无关紧要的一些事情，生活就没有效率了。所以我刚才我早上来的时候呢，我们的教会一个 Dina 姐妹，她就在她的 Instagram 里面 post 了一个非常有意义的一句话。她说，如果你浪费时间，时间就会忽略你。我觉得这句话很有意思，再听清楚啊，他说，如果你浪费时间，时间就会忽略你。弟兄姐妹，就好像赖友琼这个香港影星讲的一句话，人生有多少个十年，人生有多少个十年。我回想我今年49，我39的时候我在做什么？我感谢主，我没有荒废神给我们的这十年的时间。 Amen。 因为我知道，当我回应神的呼召，我进入全时间的侍奉，哎，我正在觉得神透过我的生命让更多人能够来认识他。神使用我的生命，就像刚才我们唱的第一首诗歌 Burning， 神燃烧我们的生命呢，能够照亮别人，因着我们的生命呢，人心能够看到耶稣的真实。所以弟兄姊妹，可能你会说，牧师你常说重要重要的事，到底什么是重要的事啊？每一个人对重要的事情都有不一样的见解的，对不对啊？就是这个时刻呢，我们真的需要求神给我们一个智慧的心。当你觉得问这个问题之前呢，说啊，我要先让问你问另外一个问题，就比如说了啊，凭什么你去认定这件事情是重要呢？ OK， 做一个比喻，当你说，牧师啊，我觉得事业是最重要的，所以我把我的生命呢，这个事业的时间我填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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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为大石头就是我的事业。那你凭什么说事业是最重要的呢？那你可能说啊，牧师啊，我觉得家庭是最重要的，所以我把我的时间全部，这个大石头代表家庭，全部是占满了，家庭占满了。那你又凭什么说你的家庭是最重要的呢？你明白意思吗？所以我真的是希望说，我们啊，求神给我们智慧的心，去找到一样的平衡点。那对于这个问题，我告诉你，世界没有一个标准答案的。你问 A 君，A 君可能说，哎，家庭重要。
当你问 B 君的时候， B 君可以告诉你事业重要，没有钱哪里有家啊？那个 A 君就说家庭重要，有这么多钱没有家也是没有用的。然后 C 君可以告诉你说朋友重要，没有朋友，处外靠朋友嘛，你没有朋友，你有家庭有事业，你回到家也是一个人。那有些人就告诉你身体重要，照顾好来自己。所以每一个人这个世界给我们的答案都不是不一样的啊。可能你要问我牧师，那对你来说什么是最重要？我不讲那些属灵的事情了， OK， 祷告啊，赞美啊，Army of God 啊，那些重要， OK。 我要告诉你就是呢，对我来说就是 all about him， 全是为了他。所以意思说，当我说我的家庭重要的时候，当我把我的家庭首要的位置呢，因为他，所以我的家庭是幸福的，因为他我的事业是成功的，因为他我的身体是健康的，阿们。所以那你问我说牧师啊，什么才是最重要的？我觉得在做任何事情之前呢，做任何事情之前我要想到 all about him， 一切都是他。当你有这样的一个思维，弟兄姐妹不得了哦！我要告诉你，这个是摩西的一个智慧。你接下来你就看到，原来他在寻求的就是一位的神。最后你看他说了，我手所做的愿神来建立，愿神来建立我手所做的。明白一些吗？意思说当你觉得家庭是重要，但是如果你的家庭没有神在其中的话，那个家庭不是一个温暖的家庭。所以就好像一个帆船的选手啊，帆船你知道帆船吗？ OK， 帆船是没有引擎的，帆船是什么？靠风向的，你明白吗？所以如果这个帆船这个风向是往东的，那么这个帆布呢，它就要跟这个风向呢来相冲，然后这个风向一来打到那个帆布呢，它就会带这个帆船呢去到东边的想要去之处，你明白意思吗？或者是随着浪而行的。所以今天弟兄姐妹，我要告诉你的，你的家庭、你的事业、你的身体，就好像比如一艘的帆船，但是那个风向呢，你要靠着耶稣，阿们。主耶稣就是那个风向。当你这艘帆船印着耶稣的时候，我告诉你，你的人生是平静安稳的，顺顺，会看到上帝的一个带领。但是如果今天你说我不要那个方向，东风来了，你说我不要东风，我要西风啊，你就吃西北风。OK， 你可能你的你还是会到目的地，但是你在那边 struggle， 你在那边挣扎，你在那边用尽你的全力才达到那个目的地。所以今年我的一个主题，我们教会的一个主题，神为我们征战，对不对？不需要你去征战，而是神在为我们征战。所以在哥罗西书的第一章第十六节，我们来看了，这是有圣经根据的。为什么我说一切都是为了他呢？在哥罗西书的第一章十六节，他说因为天上地上的万有，看得见的和看不见的，无论是做王位的，或是做主的，或是执政的，或是掌权的，都是本着他造的。这个他是谁呢？这个他就是主耶稣的意思。然后万有都是借着他，这个他又是谁呢？也是主耶稣。他说万有都是借着他，又是为他而造的。弟兄姐妹你知道吗？在天父爸爸的眼里，主耶稣是最重要的。当你抓到耶稣，我告诉你，你就抓到父神的心意，明白吗？我再讲一次，当你抓紧耶稣，你就抓紧了天父的心意。因为一切都是本于他，为他造的。所以当你在神的风向里的时候，就是当你的工作、你的事业、你的婚姻、你的家庭，一切都是为了他的时候呢，弟兄姐妹，我要说的，神会使一切的祝福和恩典呢都跟你同行。你可以说阿们吗？因为你所做的一切都为了他。你可能会说，牧师啊，什么都是耶稣咩？你不要这样属灵好不好？不是的，弟兄姊妹， 我要让你知道，当你每一个礼拜你常常来聆听耶稣，或者是你认识多耶稣多一点，
你的生命肯定不一样的。你还记得圣经里面有记载一个患血肉的妇人吗？还记得吗？在马可福音、路加福音都有记载，患血肉妇人几年了？12年，她在那边挣扎。圣经说，她已经花光她所有的储蓄，这个钱财，她也找了许许多多的医生，但是都不能够治好她的这个血肉病。但是圣经说，在马可福音的第五章，你们回去看，她说，圣经说，她听到耶稣的事，她听到耶稣什么事？原来耶稣是那位医治者。刚才我们唱的哦 ，is a waymaker, promise keeper。他是那个应许的持有者，他一定会医治我。我告诉你，他只轻轻摸了耶稣的衣裳，他的12年的血肉就止住了。所以你看到吗？当一切都是为了他的时候，你的问题将会被终止。阿们。我在说，当一切都是为了他、因着他的时候呢，你的问题会被终止。所以弟兄姊妹，当我们明白，可能你觉得牧师，我现在对我的事业没有信心，我现在对我的家庭没有那种信心了，没有那种勇气了，你回去看这个马可福音的第5章换血肉夫人的这个经历，他也是没有信心的，他也没有勇气的。因为一个换血肉的夫人怎么样能够去挤在人群里面？因为对当时人来说，他是一个不洁净的夫人，他是不能够靠近人群的。他哪来的勇气呢？他哪来的信心呢？没有别的原因， all about him， amen， 一切都是他。因为他认识他，因为他知道那个是耶稣。所以弟兄姊妹，当你明白一切都是他的时候，你的家庭、你的事业、你的工作、你的身体，你必须看到上帝的一个翻转的一个能力出现在你的生命、你的时间点当中。这就是摩西所要讲的，求神指教我们如何数算自己的日子，好叫我们得着智慧的心。这个智慧从哪里来呢？其实这个智慧就是主耶稣。阿们。好，我们再看第二点，生命因为有耶稣而喜乐。这个是摩西接下来在14节跟15节他说的，他说求你使我们早晨饱尝你的慈爱。弟兄姊妹，这个慈爱我特别把它挂乎起来，那个慈爱是什么意思呢？原文的意思叫做哈谢，哈谢的意思叫什么呢？恩典。在约翰福音第1章他说什么？主耶稣1章17节他说，律法是借着摩西传的，恩典真理是由耶稣基督来的。阿们。所以耶稣基督就是那个恩典。他说，意思说摩西在这里告诉我们说，求你使我们早晨就饱足了耶稣。你可以说阿们吗？就像今天一样，早晨你们来被耶稣来喂饱。哈利路亚。他说这里说什么呢？求你使我们早晨饱尝你的慈爱，好使我们一生一世怎么样呢？欢呼喜乐。在我们受苦和遭难的日子有多久？求你使我们的喜乐的日子也有多久。弟兄姐妹，圣经不单单告诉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怎样有智慧。 有些时候我们觉得日子难过还是要过，对不对？但是做基督徒的我们，虽然日子每一天都这样，但是我们要喜乐的去度过我们每一天。因为这里告诉我们，这里说什么？求你使我们早晨饱尝你的慈爱。弟兄姐妹，神告诉我们每一天啊，其实每一天都有神的恩典，都有神的平安，都有神的智慧，都有神的喜乐来满足我们。摩西说他的喜乐是因为什么呢？这里说摩西说他的喜乐是因为什么？因为他饱足了神的恩典。所以意思说，摩西的意思，我的喜乐呢是从神那边而来的啊，不一样哦。所以不是基督徒啊，弟兄姐妹，我要告诉你，不是你信了主之后呢，你就心里面好像有一个 button 啊，一个 automatic button， 你就能够喜乐的哦。不是的，其实我们在我们的日常生活里面呢，我们要常常被提醒说，我是被神所爱的，所以我要喜乐，我能够喜乐，神能够解决我生命当中一切的难题。
其实我要说的是什么呢？喜乐是一种选择来的，明白吗？你可以选择今天忧忧愁愁过一天啊，你知道吗？有一句福建话说，我以前呢、啊，我小时候，我早上起来我就，哎，我就被我的外婆骂了，嗨阿妹啊，嗨几声睡三年都在不，嗨一声睡三年，他意思说，现在我们就不嗨了，我们其实哎呀哈利路亚哇，你是赞美神了，你就昂三年，感谢主。所以弟兄姊妹，这个是一个所谓的一种的选择。所以你看啊，保罗在这个腓立比书的第四章第四节，他说什么？你们要靠主什么？常常喜乐。我在说你们要喜乐，意思说你们要这个喜乐要什么？要靠主的。跟我意思说，喜乐要靠主的。就跟摩西开始讲的一样，早晨我就饱足了神的慈爱，还是。这个意思就是早晨我就饱足了耶稣，所以印证了这个的腓立比书的第四章，保罗也说什么呢？他说什么？他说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弟兄姊妹，我要说了，保罗写这段经文的时候，我们都知道他的经文背景，他在哪里写的？ Hello， 他在监狱里面写的嘞。今天我在监牢里面， OK， 今天我在监牢里面、我们约瑟只是来探望我，我们左手指着博士啊，你说逼迫了不用紧了，我们为你祷告了，虽然你被抓了，但是也不知道什么原因了，上帝有他的旨意了、你不要太伤心啊、你要喜乐哦，你要喜乐哦。那我就说喜乐如来解我我丢我靠你明白意思吗？就是说、喜乐啊，像 你到换了，你在我这边，我在外面，我 叫你喜乐，这个是我们一般的观念，对不对？因为我在里面，你在外面，你讲得很爽，你觉得可以啊，你可以喜乐。但是没有没有，保罗这个时候是在监牢里面，他写的这封信要鼓励腓立比教会的弟兄姊妹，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我再说你们要喜乐，一个连在监牢里面的人他都可以喜乐，是不是一个选择来的？是不是一个选择？保罗意思说，我在这个情况，我在这样的一个situation，我都能够喜乐，更何况你们在外面的你们。今天你们有没有在监牢了？没有，对不对？你们都是在外面的。所以等一下我要告诉你为什么你可以有一个喜乐的理由，很重要。 你知道吗？根据调查，他们在这东南亚国家做了一个调查，他说这个在东南亚这个国家里面呢，快乐不是喜乐，他们讲快乐指数最低的国家是什么国家？原来发现呢，这个国家的名字叫做我们的隔壁新加坡。为什么新加坡是前东南亚快乐指数最低的一个国家呢？你可能很难想象的，新加坡很先进，对不对？城市规划得很好。我们有新加坡回来的，我们 Esther Low， 新加坡快乐吗？马来西亚比较快乐，对不对？他点头，你看他点头，他点头过、那边了 ，OK。所以意思说什么呢？新加坡人这个城市很清洁，人人都有工作做，都有屋子住 ，OK。那么就是搞不明白为什么调查发现新加坡人是前东南亚里面最不快乐的。其实原因是什么？钱不够用。他们的生活水平比我们高嘞，他们的收入的这个所谓的比率呢，比全东南亚都高嘞。但是为何他们却是快乐指数最低的一个国家呢？新加坡人不是没有钱 ，OK， 而是什么呢？也不是说新加坡人不懂得享受。你可能说，哎呀，你不会啦，我们这里马来西亚，我回到来，我吃一碗的这个咖喱面，我都满足快乐到。这个是我们槟城人的那个字，他那个刀要拉到很长，才有那个 feel 的，好吃到，还要这样啊。OK， 这个是我们槟城人的视频前的，如果你是槟城的，你就感受到我这个的话语了。我们就可以很快乐一整天了。但是新加坡人，我要说的，他们不是不懂得享受，而是
为了享受呢，使到自己不快乐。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享受要付代价的，对不对？你要享受吗？你要付代价。所以意思说呢，为了追求越多的享受，更好的享受，更大的享受呢，相对的所付出的代价呢，就相对的高，相对的大。所以就变成他们闷闷不乐。他们闷闷不乐的原因不是不会享受，而是享受不到他们所要享受的那个享受。可能你听了这么什么享受，又享受那个享受。我们很简单的，我们告诉你一碗咖喱面我们就可以享受了， Hokkien Mee 我们就可以享受了。但是他们不只是 Hokkien Mee， 他们要 fine dining 那种的， OK， 一盘一盘出来，delicious。 他们是那种的享受。所以呢，变成了相对的，为了享受而不快乐。这就是所谓的他们调查了，不是我说的了，他们就调查了新加坡人，所以不快乐原因呢之一了，就是因为钱不够多，不够用，所以不能有更大的享受。那么东南亚快乐指数最高的国家是什么国家呢？不是马来西亚，菲律宾。我曾经讲过了，菲律宾为什么是这样呢？因为他们有个概念，你知道菲律宾其实跟马来西亚的马来人一样的，他们遇到任何问题，他们都会讲一句话叫做 Bahanana。 你可以，如果你是菲律宾朋友，你可以问他什么意思来的 Bahanana。 其实 Bahanana 很有它的属灵的意义，他就一说 Trust in God， 或者是 Leave it to God， 好像我们的这个马来话 Inshallah， 明白吗？ 他的意义差不多一样的。所以变成什么，他们面对事情他们都快乐在其中的，他们很有那种所谓的一切都是神的作为了，我们唯一的就是感恩。当他们带着这样的一种感恩自足的心呢，他们的这个的快乐的指数呢就不一样了。我要讲的就是这个是我在网上看到的一个非常有趣的一个对话，就是一个美国人呢，他们就来到菲律宾的一个渔村、okay? 这个美国人是生意人，他就来到菲律宾的一个渔村。那个时候刚好是正午十二点多，他就看到一位渔夫刚刚好捕鱼完了，他就在那个渔村这个海岸边的一个小亭子，拿着一把吉他然后喝了一瓶小瓶啤酒，吃花生，然后唱对面的女孩看过来看过来，他在那边唱歌。那这个美国人就跑去，他就跟他说你是渔夫哦，今天我要教你一个能够让你富有的一个方法，你想不想学？这个菲律宾的渔夫就对他说讲来听听看啦，我钱谁不要，是不对，谁嘛是要钱。他说 OK， 这个美国人就告诉他，从今天开始你不要这样早回来，你早上早早出去。他问他你几点出去，刚才他说我六点出去，我十二点就补完了。你不要十二点回来，你补到晚上八点回来。他说然后呢，你补了八点回来的鱼不是很多了？他说是啊，那你可以买第二艘船第二艘船，第三艘船，第四艘船，有五六艘，五六艘过后怎样？他说你五六艘的时候就不一样了，你的鱼就多了吗？你就可以卖更多的钱他说卖了又怎样？卖了就不一样了，卖了你现在有鱼了，如果是销售出去那个鱼剩很多，你也不怕，你就可以开一间工厂为你所捕来的鱼呢做加工。他说开工厂要很多人的，你就继续的买更多的渔船去捕更多的鱼，让更多的鱼来做一些加工料，然后呢并请更多的员工，然后你的工厂呢就慢慢的迅速的来去开发，让你的产品呢销售到每一个菲律宾的每一个角落。他说然后呢，然后你的公司就写信，就是赏赐给他上市啦。那是菲律宾人听了，上市之后呢，上市之后就不一样你就是大老板了咯。大老板后呢？大老板之后还有什么样的？你就是每一天拿着这个吉他在那边唱歌，在那边喝啤酒，在那边吃拖刀啦。那个菲律宾矛盾的看着他，我现在不是这样生活吗？
Hello， 明白意思吗？你抓到我的意思了没有？为什么多一个这样的大一个钱？我现在就是在享受这样的生活啊！我现在就是享受大老板的生活啊！为什么我要早上九点出去，晚上八点回来，这样辛苦？我现在就是想享受这样的一个生活，何乐不为 ？Banana， 哈利路亚！弟兄姐妹，这就是所谓的哦，学会知足了。好，弟兄姐妹，我要明白啊，就是让我们来看这个腓立比书，这个是保罗告诉我们的四章十一节。保罗说什么呢？他说：“我并不是因为缺乏说这话，我无论在什么境况，都可以什么跟我说知足，这是我已经学会了。”什么意思？原来知足要去学的哦，你不学你不会的哦。你明白意思吗？所谓有句话说，知足就什么？常乐，对不对？当我们人生知足了，我们就快乐的。今天为什么，刚才我们讲新加坡的，为什么不快乐？因为不知足，因为为了要享受那更大的享受，给自己更多的不快乐。但是保罗这里告诉我们什么呢？我无论在什么情况，我都知足，因为我已经，跟我一说，学会了。所以快乐，但是快乐跟喜乐又不一样的哦。快乐是一个外在的因素的刺激呢，你才能够快乐。比如说，今天你突然间觉得喉咙有点疼痛，有点发烧，然后你就去 test， 就像我早上这样，你去 test， 看到一条线，你就怎么样？快乐，没事，没事。我说是你在发烧的情况哦 ，OK。喉咙有点痛的情况哦，昨天刚刚我吃的那个拉萨好像没有什么味道哦 ，OK， 嗅到阿叔送的这个奥奇榴莲没有味道的哦，然后早上醒来，你战战兢兢的去 test 这个 COVID test， 然后你看到一条线，好像我们以前看那些赛马这样啊，跑啊跑啊跑啊，那条线 C 的话没有的话，我们就。T 是什么 ？T 比较危险 ，CT 嘛，哦 ，OK，T 没有线的时候我们就安心了，然后 C 有一条线我们就不看了，对不对？我是没有确诊，至少你就会因为这样而快乐了，或者是你觉得你事业有成啊，或者你找到一份很好的工作啊，或者是你看了一套很好笑的啊一套喜剧啊啊，你就那个是快乐，但是喜乐不是的，喜乐我刚才讲的快乐是外面的因素影响里面的。但是喜乐就像刚才保罗说保罗的，他虽然在监牢里面，但是他还告诉你，你们要靠主常常喜乐哦。人就是来看我的时候啊，他说啊，你不要给信啊，牧师啊，忍一忍就过去了，关三年罢了了。关到政府下山到里面，什么事情就放你出来，你不用急不急，我们会为你祷告，我们会照顾好你们的啊，你的家啊，你的生日蛋糕呢，我会送去医啊，这个医院不了，就亲自监牢给你，你要吃一块，我就送一块给你吃，你不要担心了哈。啊然后我就对周少说：“你要靠主常常喜乐。”我再说你要喜乐，他当场可能就说：“你笑我就给你读书，一关一关笑你。”但是不是哦？我要说的就是什么呢？保罗他知道，快乐是外在因素影响里面，但是喜乐是里面去影响外面的。所以弟兄姐妹，我要让你明白哈、哦，其实。啊、喜乐的人呢，他不一定是嬉皮笑脸的，不是每天这种好像是神经有问题的。OK， 喜乐的人是可能他不一定是每天嬉皮笑脸、哦、或者是、但是你可以从他的生命里面对人的一些人际关系上呢，你可以看得出来，他可以啊能屈能伸 ，OK， 能冷静的处理一些事情。所以弟兄姐妹 我常常说的，每一个人的心中呢都有一把喜乐的钥匙的 OK， 每一个人的心都有一把喜乐的钥匙，但问题是你把它交给谁？不要把它随便交给人，你把它交给你的先生，或者你把它交给你的孩子，让你的喜乐的指数呢就好像股市这样上上下下，你先生开心的时候你就开心，你先生不开心的时候你就跌入谷底，
你女儿开心的时候你开心，你女儿不开心的时候你也跌入谷底，你就是股市了，你的喜乐就是股市上上下下上上下下。不不不，不要随随便便把你喜乐的钥匙随便交给人，可以吗？所以如果你把喜乐的钥匙交给别人，那个你就跟你的喜乐就跟着别人的情绪走了， OK。 如果你交给神呢，哦，不一样，你的喜乐的情绪是跟着神走的。你常常知道，你觉得 我每一天都是神所爱的宝贝，阿们，这是神所定的日子，我在其中要高兴欢喜，你就可以不受外面的因素影响，你内心跟快乐的指数是不一样的，你知道吗？一个人领受神的爱的人呢，他内心里面呢，他心中就会有喜乐。不要一直等别人给你快乐，不要一直给别人给你一些认同感，哦，自己掌握好这个喜乐的钥匙，哦，靠主常喜乐。我常常听到一些父母常常对我 complain， 他说，牧师啊牧师啊，我的孩子不听话。我老实告诉你啊，在座的弟兄姊妹，视频前的弟兄姊妹，现在孩子很少听话的啦现在的孩子很少乖乖听话的啦。过去的孩子哦，常常我们那个年代了，我们是七零后，哦，七零后八零后还好了，哦，我们很会听父母的话。为什么呢？我也不明白为什么，就是觉得父母很有威严， OK，哦，爸爸买了一件东西回来，你不要动啊，爸爸买了个风扇回来，那些电风扇，那个 table fan 啊，不要动啊，不要开啊，等爸爸回来开啊，你们不会开啊，我们就等着，我真的等哦，那是等着爸爸，我要吹风，他都不敢吹，风扇都寄来了，不敢吹，看着那个盒子箱子一直看，等爸爸回来，不要动啊。现在是儿子孩子跟你讲，你不要动啊，等我回来啊。买了一台电脑不会用哦，你不要动啊，等我回来啊。买了个手机，你不要动啊，等我回来啊，对不对？现在的孩子没有乖乖听话了，为什么？我告诉你，弟兄姊妹，活到老学到老，我们不能够被这个时代淘汰的。很多时候发现我们不会用电话，哎，怎样用？你这个举动呢，就怎么样呢？我告诉你，你的形象已经跌入谷底了。啊，你根本不要耶所以他就比你大声哦。所以我说现在的孩子很少乖乖听话了的，为什么？因为他觉得他比你懂更多。所以怎样去树立这个榜样，弟兄姊妹？我觉得在属灵上， Amen， 在属灵上跟他们一起来祷告，跟他对他们说，我们的神是伟大的，把你生命的见证提供给他。弟兄姊妹，我要讲明白，因为现在的孩子他的知识的真的是越来越高，而且越来越快， OK。 我们当中七零后会玩 TikTok 的举手， TikTok 你就会啊TikTok 你不会， OK。 我告诉你，我现在连我妈妈她都比我厉害，她有三粒电话他这个电话看完了之后呢，他就拿去炸，那个刚刚好炸完电话又在 continue 这个被推差不多要坏，又拿另外一个 standby 又去炸。他是24小时，差不多是18个小时是没有停的去看，所以他知识很多，他比我更厉害。哪里有问题？我说你哪里听到的？新闻讲了，他是我的 reporter， 所以他走在我前面。弟兄姐妹，我要说的，你们要走在你们孩子前面， OK。 所以真的，我说这个时代不一样，孩子有孩子的想法，他们已经大了， OK。 或者是神也是他们的牧者，神会带领他们的，只要为他们祷告，好不好？所以不要一直回跟我讲，别说牧师啊，我的孩子不听话。我老是的慎重的跟你们讲，现在的孩子很少听话了的父母接受事实吧，把他们交给神，他们就会听话了。真的，交给你，那你负责，交给他，他负责。你要交给谁？你怎样去负责？不要动啊，等我回来。你都不能讲什么，你真的就不动了。
买了一个洗衣机，不相信啊？你买一个洗衣机给你妈妈看看，她会动不动不动？这是什么来的？我百银百哇，这是什么来的？啊，你教了一次，你 OK 了，你耐心教他。第二次，你看那个耐心就不一样，那口气有点大了，搞得光那个别了。第三次就用来喊了的喽。所以弟兄姊妹，我们把我们的心放下来 ，OK， 把它交给神。我说啊，我常常说的，昨天跟一个姐妹讲，我们人不能够去改变人，真的。跟你隔壁左右的说，不要以为你很厉害啊。我们人不能改变人的，巴塞人，你这里不能的，只有上帝可以改变人，阿门。所以你要看到那个人被改变，你怎么样？简单，为他祷告，让圣灵改变他，阿门吗？让神亲自向他彰显。所以教会也是一样的，你想看到牧师改变吗？想不想？为我祷告多一点啊 ，please， please， 可以吗？想不想看到我变得更好？就一两个讲不了，我好像全部说雷谁雷谁啊，关我咩事啊？想不想看到牧师改变，变得更好？想不想？从今天开始，多多为你的牧师祷告，阿门。就像 Pastor Allen 这样，给他有一个智慧启示的灵。但我每一次所讲的，你听了舒服嘛？没有人听了睡觉，来浪费时间，对不对？好了，不讲这个了。所以在圣经中呢，我发现另外一个真理，什么真理呢？原来喜乐，保罗的喜乐的这个必须要有一个合理的一个立场来的。我，哎，不是说我在镜子面前，哎，我要喜乐，今天我要喜乐，今天我要喜乐，你会咬牙切齿的喜乐，喜乐，不是。原来保罗的喜乐是有立场的。我们的喜乐呢，合理的立场是什么？因为神已经为我们成就了一切，阿们。主耶稣已经完成了，所以你看呢，我希望我们有勇气去面对我们生命当中一切的挑战。好，我们来看保罗的喜乐的合理的一个立场在哪里呢？好，我们来看哥林多后书的第十二章九到十节，他说什么？他对我说，谁是他呢？就是耶稣。一说他对我说，我的恩典够你用的，因为我的能力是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所以我更喜欢夸自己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覆庇我。我为基督的缘故，就以软弱、凌辱、极难、逼迫、困苦为什么？为可喜乐的，因我什么时候软弱，什么时候就刚强了。所以换句话说，保罗喜乐的立场是什么呢？我只需要神的恩典，不管面对怎么样的一个问题，不管面对怎么样的环境，不管面对怎么样的一个挑战，可能是疾病，可能是失眠，可能是挂虑，可能是担忧，或者是什么什么的，答案是什么呢？神的恩典够我用，阿们。当你知道神的恩典够你用了，保罗说唯可喜乐的了，我可以喜乐。所以今天你我喜乐的立场是什么？跟我一起说，上帝的恩典够我用，阿们。无论你面对怎么样的一个状况，你要宣告说神的恩典他够我用。因为圣经告诉我们，因为我的能力，这个能力啊，这个能力，他说因为我的能力，这个神对保罗说，我的恩典够你用，因为我的能力。这个能力是代表什么呢？原文的意思是 dunamis， dunamis 是一个什么意思呢？是个炸药的一个意思，意思说也是一个神迹奇事的一个能力。今天当我们有一个喜乐合理的立场，是因为我们知道这个能力呢会来带领我们，这个能力呢会来翻转我所面对的事情，这个能力呢会带给我一个突破，会带给我一个更新。所以接下来说什么？在人的软弱上呢显得完全，这个能力呢能够在人的软弱上显得完全，意思说没有软弱的地方，没有失败的地方，神的能力是不可能彰显。所以弟兄姐妹，我常常说的，神的恩典跟能力呢，不是被你的 handsome 吸引，OK， 不是被你的美貌吸引，不是被你的强项吸引，神的能力呢是被你的软弱吸引，明白吗？意思说没有软弱的地方呢，神的能力不能彰显。所以保罗说，我常夸自己的软弱，好叫基督的能力怎么样呢？覆庇我。所以在人面前我们表现最好的，今天我在你面前我穿的最好看的，
阿们。但是在神的面前呢，我表现出最软弱，主啊，我不行，上帝啊，我是一个软弱的，让神的能力在我身上，可以吗？学习这样。哦，你不要说在神面前又软弱，在人的面前又软弱，那就不对了。所以在神面前，我们表现我们最弱的一面。所以在这个新的一年里面，停止戴面具，可以吗？停止戴上你的面具，就是摘下你的面具来到神的面前。哦，停止假装刚强，在人面前我们要拿出最好的，但是在我们至高神面前呢，我们拿出我们最弱的一个部分。如同摩西所说的，求你使我们早晨饱足你的慈爱，好使我们欢呼喜乐。所以要趁早饱足耶稣，可以吗？啊，每一天如果可以的话来饱足耶稣。我们每一天我们都有恩典灵修，12点我们的同工呢就会准时发放，所以每天早晨你都会收到这个灵修的这个的提醒，听听，让每一天早晨让神的话语来更新我们，来带领我们。好，我们看最后一点，第三点，生命要生命要因耶稣而精彩，生命要因耶稣而精彩。我们来看这个17节，他说，愿你为我们的缘故建立我们手所做的工，我们手所做的工愿你建立。意思说，今天弟兄姐妹， 我要让你明白的，这里经文告诉我们什么？他说我们所做的工，我们手所做的工不是靠我们自己建立，靠谁建立？靠上帝来建立我们。所以你知道吗，圣经里面在这个历代志上有一段的经文的记载，我不晓得你们对这个经文有没有印象，今天牧师特别要来讲这段经文。有一次的时候，你知道为什么大卫王会被神喜悦吗？其实他有一个原因的，你知道吗？神很少在圣经里面没有一直说我们是合神心意的，但是只有他对大卫一个人说，他说他是合我心意的人。哇，这句话非常非常有意思。今天我们都是神所爱的，但不一定是合他心意的，明白吗？但是神却说大卫是合我心意的人。为什么呢？如果你看回圣经，扫罗王在做王的时候呢，他没有想到神的约柜 The covenant The Ark of Covenant， 就是神的同在，约柜就是神的同在的意思。保罗在做王期间他没有想到，但是大卫他一登基的时候，他就想到神的约柜，他要寻找神的同在。弟兄姐妹，我要告诉你，当你会学习去找神的同在的时候，你会被神所喜悦的。你不只是被神爱，你会被神所喜悦。所以为什么大卫是成为一个合神心意的人呢？因为他在寻找神的一个同在，所以他就听闻耶柜在那个地方，所以呢他就大阵仗的大阵仗就去到那个地方迎接这个 Ark of Covenant， 就是神的耶柜。神的耶柜已经表明非常重要的是要用人扛的，四个人扛的，但是呢这个大卫呢他就自作主张，他觉得哎，不需要用人扛了，我们用牛车来拉这个约柜，用牛车来拉这个约柜。然后在回城的过程里面呢，在要回到耶路撒冷过程当中呢，突然圣经你回去看了，今天我因为时间上的关系我就没什么解释了，你回去看历代志上，这个牛是前蹄，然后呢有一个人名叫乌撒就伸手呢要扶着那个约柜，然后被什么就这样的就倒闭了，就大卫就很怕了，这样耶柜不要来，不要来，不要来，他就放在俄别以东的家。所以今天我要让你明白，那么乌撒的这个意思是什么呢？如果你看到乌撒这个字眼呢，就是它代表强壮，就是人的力量。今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来到神的同在，神不要你靠着你自己的力量，你明白意思吗？他的属灵的意思，神不要你用你人的力量呢去做成他要你做的工作。所以为什么你看这个摩西他开宗他结束的时候他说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提醒，他说愿你为我们的缘故呢建立我们手中的工作。
而不是我们做的，是谁做的？神啊，你来建立我所做的。你看到吗？意思说不要像那个乌撒一样。乌撒的意思就是什么？靠着自己，靠着自己，然后呢他要扶那个约柜，然后就倒闭了。所以那大卫一看到这个情形呢，他就害怕了。哦，这样的话，哦，不可以不可以，这个约柜不能够来到耶路撒冷。他就安放在俄别以东的家。你会回去看，哎，发现到神祝福俄别以东的家哦，在三个月俄别以东的家，俄别以东的家里所有的人，他的孩子可能越变越漂亮哦，越变越英俊，他女儿越变越漂亮，儿子越变越英俊，而且他也可能身体越来越健康，而且所做的尽都顺利。大卫就从城仆那边听到，哎哎，他说王啊，约柜在这个俄别以东的家，哇哦，神祝福他们呢。大卫又伤又忧了，啊，我们又再去又再去，这次他就学乖了，他说我们不要用牛车，我们要用人来扛这个约柜，这个利未人要扛这个约柜。OK， 在扛这个约柜过程里面呢，你知道吗？神很愿意跟我们同在的，他不愿意跟牛同在，你知道吗？大卫用错了，用牛车来拉约柜。神不要跟牛同在，记得神要跟人同在，阿们。所以这个四个人一扛约柜的时候呢，我们来看这个就是 the covenant 啊 ，of covenant， 就是这个约柜。所以大卫就在那边弹琴跳舞赞美神，这是他学乖了，他没有用牛车了 ，OK。但是你知道吗？你可能觉得，哎，神很残忍呢，这个约柜不轻，你知道吗？你知道这个约柜多重呢？133公斤啊，大概他们这样算了，130多公斤。哎，四个人扛要走12里路嘞，很远一下嘞，四个人这样扛不轻哎。但是你看啊，我告诉你，你看这段经文，神很奇妙的。你觉得重吗？你觉得现在你扛你的事工很重吗？你觉得现在你因为信耶稣，你觉得很压力吗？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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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看这段经文，他说什么？来，我们一起来读这个历代志上的15:26。神施恩抬耶和华约柜的利未人，他们就献上7只公牛、7只公羊。英文说什么呢 ？God help， 神帮助那些利未人。意思说，他们抬的时候啊。我告诉你，他们也被神抬起来走。你知道王飞鸿的轻功吗？神帮助他们，所以印证了主耶稣所说的那一句话。耶稣说：“我的担子是轻省的，我的轭是容易的。”阿们。所以完全靠主而活，不要依靠自己的力量，可以吗，弟兄姐妹？放下你这个乌撒的手。让神的手在你的生命里面，这个也是今年 Pastor Bill 特别要分享的这个 Of Covenant。 接下来我会更深入的跟你们去分享，当我们在神的同在里面的时候，弟兄姐妹，你的生命必得到改变，而且呢，不单单你可以安息，你可以快速的，神会为你完成你生命中所有的计划。为什么？其中一个原因就是不要人的手参与在里面，让神的手参与在当中。好，接下来我们再看这个经文。愿主我们神的恩慈临到我们身上，这是谁说的呢？最后一节经文，摩西特别提醒，他说愿主我们的神的恩慈临到我们身上。摩西提到愿主我们神的恩慈临到我们的身上，意思说在我们生活当中每一天，我们都期盼上帝的恩典临到我们的生命当中。阿们。生活之所以平淡，弟兄姐妹，因为我们没有尝到主恩的滋味，我们没有经历到上帝的恩典。其实我告诉你，神要透过我们的生命呢，彰显出我们一个精彩的人生。神呼召摩西怎么样呢？脱离旷野的生活，经历借着神如何带领以色列百姓呢出埃及，施行他的拯救。你知道吗？神也呼召大卫离开他所熟悉的牧羊人的工作，然后呢去战胜以色列的巨人哥利亚，所以使到他越来越靠近这个君王的位置，
那么神同样的也呼召了彼得和约翰，当时他们在加利利海捕鱼，对不对？主耶稣告诉他们说，来吧，跟从我，我要让你们得人如得鱼一般。所以他们的生命因为经历上帝的恩典呢，成为多姿多彩。弟兄姐妹，我过去还没有做牧师的时候呢，我生命没有这样精彩，但是我开始回应神呼召的时候呢，我觉得我的生命不再一样。我可以认识各式各样的人，我可以体会到各式各样人的生命的问题。过去我只是面对 plastic 的问题，因为我是做塑胶的，plastic 有多厚啊，它的 thickness 有多少啊，它的这个ceiling 是不是好不好，我只是面对，我只是处理解决 plastic 的问题。那现在神呼召我是处理他百姓的问题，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荣幸啊，上帝的呼召。所以弟兄姐妹，环境可以捆锁你，但仇敌也许可能会攻击你，可能教会弟兄姐妹会误会你，但是这些事情弟兄姐妹我要说的，不能够阻碍你经历神恩典在你生命当中，也不能够阻碍神在你生命当中所计划的一些精彩的一些画面。所以保罗在这里非常重要的提醒，在腓立比书第二章第一章第二十节，我们一起来看腓立比书第一章二十节说什么呢？他说，照着我所渴慕的所盼望的，没有一事叫我羞愧，只要凡事放胆，无论是生是死，总叫基督在我身上照常显大。你看保罗可以如此豪迈的说什么？无论是生是死， OK，都意思说无论是生是死，叫基督在我身上照常什么显大。意思说什么呢？只要主为我征战呢，我就可以赢到底。阿们。不是爱拼才赢，有主就会赢，跟隔壁左右说，有神就会赢，有神就会赢了。昨天我们跟德三兄还唱爱拼才赢，我们德三兄在后面，然后昨天我们家庭聚会歌声蛮好听一下，不错。所以弟兄姐妹， 我要让你明白，意思说保罗在这里意思告诉我们什么，他提醒我们重要的一件事情，顺境的时候呢，耶稣最大，逆境的时候呢，也是耶稣最大，所以呢问题不大，耶稣最大。阿们。所以生命当中所有的问题，其实听清楚啊，生命当中你的所有的问题其实都有出路的。刚才我们唱了 Waymaker， 神是那位开路者。阿们。看似好像山重水复疑无路，柳暗花明又一村。哈利路亚。所以神在我们生命当中，弟兄姐妹，我告诉你，他不单单只有 A 计划而已，可能有 B 计划，可能有 C 计划的。OK， 所以不要一直在弥补过去的失败啊，或者是不能挽回的一些事情了。过去已经过去，那已经是事实了，你明白吗？跟我一起说，过去已经是事实了，你不能改变的。无论你多遗憾，你不能改变的。不要一直活在过去里面，不要一直为着过去耿耿于怀。过去了 ，Let go， Let God， Amen。如同撒母耳一样，你知道撒母耳，他是当他高扫罗王做王的时候呢，因为扫罗王是一个非常高大威猛的一个人，但我们知道扫罗王的下场是什么呢？他失败了，他没有合神心意，神废去扫罗做王，然后就对这个撒母耳说，我已经厌恶，我已经废掉扫罗王的王位，你不要在那边忧忧愁愁了，我还有 B 计划的，虽然扫罗失败，但是我还有 Plan B。 Amen， 我们的神永远有 Plan B 的。哈利路亚，不要以为他只有 Plan A 罢了。来，我们看这段经文，这个是特别神提醒撒母耳，今天也要提醒你，在撒母耳记上十六章第一节，耶和华对撒母耳说，你为扫罗悲哀要到几时呢？我已经拒绝他做以色列王了，你把膏油渗满了脚，然后去吧，我要差派你到伯利恒耶西那里去，因为我在他的众子中已经预定
了一个为我作王。 Amen。 弟兄姐妹，这个很清楚的，今天不单单这句话要告诉撒母耳而已，也要告诉在座的你， Our God is a way maker， 我们的神是为开路者，他不只是有 plan A， 他有 plan B， 他有 plan C， 他有 plan D。 其实重要不是 plan A plan B 了，明白吗？而是神要给你 他的盼望， Amen， 丰盛以及恩典。神要为你开路，可能你已经在今年里面你不晓得怎样走，但是不要忘记 Our God is a way maker， 他是一位开路者，他是一个 promise keeper， 他是应许的持有者、守望者，他答应你的东西他不会失算的，他也不会所谓的反口，因为我们的神是信实的神。今年新的一年，弟兄姐妹，我要说还有很多时间我们可以用，希望你真的知道一切都是为了他， All about him， Amen。 当你一切为了他的时候呢，你的生命便有智慧，你的生命就有喜乐，你的生命必充满精彩。虽然可能你觉得在我的生命当中这个 Plan A 失败了，这个 A 计划失败了，不用紧，上帝永远有 Plan B。 跟你隔壁左右再次提醒他， Our God have Plan B， 我们的神有 B 计划在你的生命里面。你知道吗，主耶稣虽然在这个世上活了33年，但是他用他的智慧善用的是33年，特别在最后的3年半期间，主耶稣只用了3年半影响了整个世界。弟兄姐妹，我要说的，虽然主耶稣没有枕头的地方，但是他的生命却是喜乐和精彩的。所谓没有枕头的地方，不是说他穷，而是他马不停蹄地把上帝天国的福音、恩典的福音传遍给我们所有人。今天我们因着耶稣，我们生命不再一样。阿们。我们一起来唱首诗歌，你可以再坐下来，我们慢慢的来唱，来享受神的同在。 Our Lord is a way maker， 他是一位开路者， Promise keeper， 黑暗中的光。 Hallelujah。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here, working in this place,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再来唱 You are here, 是的。 You are here, moving in our midst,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are here, hallelujah. You are here, working in this place, I worship you. 再来。 You are here, I worship you, you are here, moving in now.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here, working in this place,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waymaker, miracle worker,Promise keeper, light in the darkness, my God, there is who you are. You are. You are. We make a miracle worker, promise keeper, light in the darkness, my God, there is who you are.
touching every heart. I worship you. Yes, Lord, touching every heart. I worship you. Hallelujah. You are here. Healing every heart, Lord. Healing every heart. I worship you. You are here, touching every heart, Lord. You are here, touching every heart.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here, healing. You are here, healing every heart, Lord. Healing every heart. I worship you. I worship you. You are Lord, hallelujah. You are waymaker, miracle worker, promise keeper, light in the darkness. My God, that is who you are. You are waymaker, miracle worker, promise keeper, light. Hallelujah. Waymaker, miracle worker, promise keeper, light in the darkness. My God, that is who you are. Waymaker, miracle worker, promise keeper, light.起立，我们领受神的祝福。天父，我们感谢你，在今年的这个时间里面，求神你赐给我们智慧的心，让我们知道，在计划我们的人生的时候，有神你与我们同在，因为一切都是为了你。在我们剩下的年日，让我们每一天都靠主常常喜乐，让我们接下来的日子卸下我们这污沙的手，再不靠我们自己，让我们来靠我们的神。我手所做的工，愿你建立，愿你建立我手所做的工作。让我们每一天都饱足你的慈爱，你的恩典，让我的生命里面经历上帝，你是那位信实的神，你是那位开路者，你是那位医治者，你是那位我黑暗中的发光者，因为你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至于缺乏。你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领我进入你的丰盛之地。主啊，你帮助我们在今年的当中，让我们经历上帝，你是那位信实施恩怜悯的神。愿天父的慈爱、耶稣基督的恩惠、圣灵的感动常与我们众人同在。奉耶稣基督得胜的名字，我们一起说 Amen， 哈利路亚，赞美耶稣。